好，是求直线 y 等于 x 加2跟抛物线 y 等于 x 平方所围成的图形面积。好，来第一件事情，我要先求出它的上下限嘛，就是两个图形的交点。来，所以 y 等于 x 加2跟 y 等于 x 平方，好，变成 x 平方等于 x 加2。来，一项之后呢，我们可以把它做十字交乘，得到 x 减2乘上 x 加1等于0。好 ，x 等于2或是负1。好，所以代表说，在这个区间里面，负1到2，它的直线 y 等于 x 加2的抛物会在抛物线 y 等于 x 平方的上方。好，来这个时候呢，我们求的面积怎么求？就是 x 加2减掉 x 平方，从负1切到2。好，来展开之后变成负 x 平方加 x 加2。好，一样积分回去变成负三分之一的 x 三次方加上二分之一 x 平方加 2x， 从负一积到2。好，带进去之后得到负的三分之八加2加4，要减掉三分之一加二分之一减2，得到二分之九。那二分之九就是这一题要求的面积答案。